现在继续拆蒸发箱，把这个壳子拆开，蒸发箱就在这个里面。快看，这个就是蒸发箱了，就是这个味道。现在看起来是干燥的，但是一开空调，这个表面就会变湿，因为它的温度很低，空气中的水分都会凝结在这个表面。就像一瓶冰冻的水从冰箱里面拿出来，瓶子的表面都是水。啊，它这个要怎么修啊？用高压水枪冲洗一下。冲洗之前要先把这个管子包起来，